感冒呢不用买一堆药，记住一个就够了。现在换季呢正是感冒的高发期，很多的孩子感冒一上来就发烧啊、咳嗽啊，有的还会呢鼻塞流涕、头痛、咽喉痛，难受的上不了学。家长去药店呢可能会买呢3、4种药，感冒药呀、消炎药啊、咳嗽药啊等等。其实这个时候家长记住一个药就可以了，它就是金莲清热泡腾片，对有流行性的感冒、上呼道感染引起的身体不适都能缓解。里面的金银花、大青叶清热解毒，是高知母能够减热降温，苦杏仁可以宣肺止咳祛痰，中药合用共凑清热解毒，利眼生津，止咳化痰之效。一个药就可以缓解感冒的发烧、头痛、咽喉痛、咳嗽等多种症状。除了治疗以外，更重要的就是预防。感冒的高峰期要注意孩子的保暖，适当增添衣物，户外活动，帮助孩子增强身体的免疫力。